而且他也是少数在习德进身边拍照可以不需要征得习德进同意的。他拍了非常多，他拍了非常多习德进病容的照片，以及到他过世那一天的照片，以及到他出殡入殓的照片，他都拍了。但他拍的目的是什么？他拍的目的只是因为这是一个习德进老师给予他的能力，他是用摄影继续回来跟他的老师相处的方法。在习德进过世当天晚上，应该说隔一天，各个报章媒体立刻打电话给林伯良，要他手上那一批照片，用很好的价钱要拿。这些照片最好啊，大家想看就是一个画家在人生最终段的病容，耸动好看。如果大家有去看《艺术家》杂志发行的很多本艺术家的画册，大师画册，如果你翻习德进那一本，就可以看得到习德进生病的照片。那林伯良直接回绝给他们任何一张他拍到的照片，他只有说，因为习德进是个爱漂亮的人，他怎么可能会希望别人看到他这个样子？那我觉得这就是习德进作为一个会被我尊敬的一个前辈摄影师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他跟对象，他用影像跟面对观象，他用影像面对关注的对象的这个关系，其实我觉得充满着一种浓浓的人跟人之间的尊敬。好，那我觉得接下来的时间是不是，我们可以直接就对话？我觉得用对话用聊的。现场有朋友对于刚刚玉贤分享的一些关于林伯良老师的创作，还有他的观点有什么想法？稍等一下。我可能不是要提关于林伯良先生，我就是其实一开始蛮有兴趣。您有一开始就提到说您在念书有一段期间就是自己在一个房间念现象学，然后说您那时候想法还不太清楚，说跟您的创作或是艺术部分有什么样的关联。那我其实还蛮好奇，就是您后来也有讲到这个影像的影像的脉络。那我其实想要了解说，您在就是说，如果再回溯去看，就是您念的这个现象学这样的一个概念，跟您现在所理解的部分，是不是有找到一个关系？这样，谢谢。我觉得用我现在回头来理解一些现象学给我的一个概念上，我反而觉得可能是我自己的创作，其实我觉得能力还没到。可以去用现象学来解释它，但我非常觉得它蛮适合去用来讲另外一位艺术家的作品。反而我是看到他的作品，我才直接的把我读过的现象学觉得有用到的地方，那不是故意套用，这真的就相互就出来了。一个日本艺术家，他叫田中丰起，那他是代表日本参加上一届的威尼斯双年展的艺术家。那他早期有一些作品非常有趣。他对物件的使用的方式，那照片看起来非常的，那些影片看起来好像很怪、很无厘头。那个作品叫“一即一切”，就是一就是一切了，一即一切。那一系列就是你可以看得到他对于生活中的一些物件，他用一种方式让那个物件被你看见了。例如说他故意现在用讲是蛮抽象的。我举一件作品比较直接哈，他有一件录像，就是有个酒杯在桌上，那他就有个啤酒在手上，那影片非常简单，没什么事情，他就开始倒啤酒了。那觉得就这样而已，其实就这样，那倒他有趣是他就慢慢倒到满出来，他不停继续倒，接下来那些啤酒花跟酒就流出来，然后在桌面像蛮漂亮的，像海滩一样就跑出来。那
那些作品，我就觉得它可以让我去理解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其实，在酒快要到的时候，我们立刻有个东西会被跑出来，就是你可以停下来，这是就装在我们脑子里面非常合乎逻辑、常理，所谓常理的东西。但他用很简单的动作，就让你的常理就被打掉，就开始倒，就不能发生啊。但是他继续做之后，你才看得到不能发生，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那时候他就已经超越了一般现象在发生的东西。那我觉得，为什么说我从里面可以用一种比较类似现象学的方式去观看它？就是在田中宫崎，他用的不是现象学的语言，他用一个比较禅宗的说法，叫一水四间，就是一个水哦，你如果放一个汤匙进去，不同角度的人看到那个折射都长得不同，一水四间，那其实很接近现象学它的意向性。一个东西它被选择起来之后，它其实这个个体的存在并不是一个本质上的问题，而是在一种不同单差异个体对它一种意向上面的掌握，对它一种独特认知的掌握，所共同拼凑出来的那个东西，它还是会不稳定，那个东西才会成立。那我觉得这可能这是我在理解田中宫崎的作品里面得到的一些看法。那我讲一个有趣的故事好了，不要那么的抽象的故事是。田中宫崎在参加上一届的威尼斯双年展，代表日本馆参加的时候，其实在日本引起非常大的争议。那个争议在于，其实威尼斯双年展是这样，它2年一次嘛，但它会先展示威尼斯建筑展、威尼斯双年展、威尼斯双年建筑展这8，它就建筑展跟当代艺术展一年交替。所以在田中宫崎参加那一届威尼斯双年展的前一年。日本馆在双年展里面讨论的主题就是核灾，福岛核灾的事件，所以是谈灾难，还是谈日本发生的灾难？那你觉得田中宫崎他接下来谈什么？隔一年，田中宫崎也谈灾难，他甚至用了上一届日本馆很多的展板，他都把它留下来用，他用最少的成本来继续做这个展览，延续它。那争议在哪里？因为日本发生这个核灾的时候，田中宫崎人没有在日本，他甚至不住日本的，田中宫崎都住在美国，所以日本，你就想理所当然发生那么多，一定会很多人不爽。不要说艺术家，日本很多艺术家进去灾区做创作，甚至灾区就有艺术家就住在那里，他们就是那里的人。那所以他们就第一个问题：何以田中宫崎有什么资格代表日本人来谈论日本发生的核灾？那田中宫崎其实用一个非常有趣的方式回应了核灾。我个人觉得他有点跟我们在思考那种正当性有点不太一样，也具不具备这个正当性。他做大量的计划，他用计划来谈一个问题，是说，在很多事情我们看似理所当然的行为，但他在核灾发生的前后，它会产生完全不一样的解读脉络。一个，例如说他有件作品非常无聊，计划他带一群人走楼梯，走了大楼的楼梯，走到楼顶，再走下来。那在干什么？在日本在发生核灾前，他们走楼梯跟我们想的一样，叫节能减碳，是一种绿能的思考。但为什么现在日本人还要走楼梯？你问他，他说因为灾难的问题，他很怕电梯哪一天他在搭电梯的过程灾难发生，他背后其实带着一个灾难的恐惧在后面驱使他做这些事情。他有个计划是他带一群朋友从东京市区晚上用手电筒探路走到东京的郊区，就这段路。那这个路程大家就一边这样用手电筒照，然后走很多时间到郊区，然后过程就大家可以聊天，有些它像一个事件，一个游戏，然后大家到一个郊区位置就躺下一起看天空，用手电筒照来照去这样。日本在发生这个核灾的时候，东京都市区里面停电，很多人他们都是搭交通工具到东京市区上班，他们要再搭交通工具回去郊区住家，就是因为停电，那些人全部用走的。那这个经验是以前从来没发生过，他们走非常久时间，从工作地方走到家里面。所以田中宫崎讲的是我们如何重新透过一个经验的回溯，我们重新来理解这些事情。例如说，他有邀请一群人到一个饭店，他们走楼，他们就是一起到一层楼，忘记哪一层楼，高度我忘记了，然后就进那个房间，然后它有一个很好的 view， 可以看到外面的风景。那个高度就是当时海啸的高度。
他用这种方式让你的经验有种比较诗性的方式去连接到真实的东西，所以我会觉得这就是我在谈一种比较接近现象学的一个状态，就是回说一种真实性在哪里、正当性在哪里、正确性在哪里的问题，大概是这样。现场还有其他的朋友有什么问题？那我要自己要提问，因为确定一下，因为从刚到现在，玉贤好像比较少，一直都大部分都在举例说，不管是林伯阳老师的创作，或者其他艺术家的创作，跟你在进到研究所去研读现象学这件事情。但是从早一段时间在看你自己在做的一些录像作品啊，比如说做一些很荒谬的事情，那你是不是也可以谈谈你自己的作品跟？比如说，不管是生活备忘也好，或者是你在现象学的体会也好，你的创作为何而来？因为时间还没到，所以我想，你看现在时间蛮松的，我就尽量讲。其实我刚刚讲到，我大学的时候其实是专攻绘画，而且是非常疯狂的投入于绘画。那时候我绘画投入到已经快交到朋友了。我在我班上就组织一个社团，一个礼拜要3天的时间在外面写生，然后每天都要讨论艺术，是社团，像篮球社、吉他社这样。一开始我的社团20几个人，都是我们班，然后那学期初就是学期末剩2个人，一个是我，另外一个是我老朋友，他蛮支持我，但他没什么脑袋的。跟我很好，他就无条件支持我。那时候我对艺术的想象是非常的大师的想象。那时候我最喜欢的艺术家是谁？就是梵谷。所以我一直在憧憬某种死亡意象的东西。艺术家如何把生命燃烧起来？所以但是艺术家不是说艺术嘛就烧起来，所以那是抽象的。所以你要如何真的去遭逢到真实的危险？对我来讲那就很刺激。就是写生这件事情，就可以让我遭逢到危险。去哪里写生，越危险的情况越好。所以就说我社团的就越来越少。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才有点觉得这件事情变得好笑。就是有一次我忘记是怎样，就是台风天，雨下得非常非常大，那风真的也很大。那我就觉得对，这个很好的写生的一个机会。所以我就背着我的油画箱跟我的简易的画架，我就骑着我的 Vino。我就出家门才发现那个油门怎么吹，你都无法前进的状态，因为雨真的太大了，所以我最后只能停在我家门口。然后我家门口什么有一条很大的水沟，那这是我必须妥协，因为根本无法移动，所以我就好，那我就来画这条水沟。那我就把我画架架好。那你知道因为油水不相容，所以你可以在下雨天画油画，因为不会影响到你的画面。我就把画架，因为画箱打开是架在机车上，它会飞走。那油画箱打开，那个水是一直喷出来，因为那水很急，所以整个油画箱都是水，开始喷。然后画架你只要用一手压住那个画架，因为那风很大，然后用一支笔去戳那个画布的感觉，就顶住画布。那突然觉得这件事情变得非常白痴，开始感受到就是说我到底在追什么，就是原来我在追的就是一种气氛而已啊。我对这种艺术的幻想、大师性的幻想、艺术的终极的那一种训练、真理锻炼，最后它可能真的会让我变成与社会格格不入的人。我可能最后真的会丧失跟这个社会沟通的语言。如果继续这样玩下去的话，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放弃写生，但我还是尽量画了，就是开始画静物啊，画什么。也没有比较聪明，但是就是开始会怀疑说，到底这样对吗？我在做这件事情真是正确的吗？你来跟我讲这是在干嘛？然后后来就是我真的觉得因为包括我去高师大旁听很多课，那我自己去找很多资料来看，我很喜欢去拜访艺术家，到处跑，台北会去跑，就是我去直接跟艺术家见面，问他们艺术到底是什么。还问他们的座右铭是什么？很白痴，真的白痴。就是大学生这样智障一样说：“老师，我喜欢你的作品，请问艺术是什么？请问你的座右铭是什么？”这样。那因为后来真的已经到死胡同了，该试的我也试了，因为我根本没有任何的真正的所谓艺术思考上的训练。
我甚至也做行为艺术，没有人教我行为该怎么做，就在学校做做看，就把自己搞得真的很难看。那做摄影也是把自己搞得很难看的。后来觉得都完蛋了，还没办法，我就去找我们系主任。我跟系主任说，我可能念不下去，因为做艺术我真的不知道干嘛，而且我跟社会完全脱节，我也不知道我可以干嘛，跟社会再取得联系。我们的系主任跟我讲一句话安慰我，他说：“玉贤，大树底下没有大树，可是我们这里一棵树都没有，你可以好好的生长。”那他的意思是说，这里没有老师可以教你，所以你就可以随便自己来方便就好。我说哦，原来是这样，我懂了，就好像你的某种神经被连起来，说原来是这个，我懂了。其实不是说我要做什么，就是我就做我想做就好了嘛，我就不用理你们，因为你们会支持我，因为他们都很支持我，就随便我搞，因为他们已经知道我是在学校里面穿裙子的男生，我就尽量想要打开自己的自我感官，把自己搞砸，虽然都已经随便，我不要出状况了，我就开始画漫画，因为那是我从小就喜欢做的事情，就是画漫画。我高中还常去参加 cosplay， 但我不是 cos 的那个角色，我是说自己画漫画发表去 cosplay 大会去卖自己的漫画，我就开始画漫画。那漫画这件事情很好玩，其实我也不知道漫画在那时候的绘画当代艺术绘画里面会是一种语言嘛，就是大家开始关注卡漫什么，那个我完全不知道，说那我就画漫画，就在画布上面画漫画，就让我考进了研究所。那我考进研究所之后，就发生一个有趣的事情，就是我的学弟有2个学弟找我一起办一个联展，那他们2个是画画的，我也是画画的，他们的展览就办在高雄的文化中心。结果他们给我平面图，我就傻了，因为他们把墙面都拿走，我只剩下橱窗。如果你们去过文化中心的展场，应该知道，中间就一区是橱窗。然后我想说，这2个学弟就比较没有伦理的观念，原本可以给学长橱窗，就学长是画画的，所以我想，但是我是夹带着一种气氛，非常不开心，所以我就把我工作室的垃圾都打包起来，还有一些好玩的东西啊，就是我的眼镜啊，我的香烟啊，我的效果器，因为我喜欢玩音乐，我有一些变音的效果器啊，或什么，全部用塑料袋给它装了2大把。那我就去高雄文化中心，然后就开始橱窗打开了，就开在里面布置那些，把垃圾一个个摆好，比如说这是个瓶子，把瓶子摆好，然后再这个一团卫生纸就把它摆好，然后我还去调那个灯，就灯那个角度要把它打得很漂亮，然后就攒了一大堆我房间的垃圾，然后最后把塑胶袋从懒得带走，塑胶袋要摆好，然后再打灯。那个事情就是后来开幕我不在啊，我就在弄就走。然后听说那2个学弟就是在网络上就是攻击这个学长，说学长考上研究所之后就摆姿态了，就在嘲笑我们艺术的展览。那时候我想说，对，就是这样，我在嘲笑你们。可是我后来就是因为进研究所，我画画之后才慢慢的理清，说为什么这件事情让我快乐。真正这件事情让我快乐，并不是因为他嘲讽了我的学弟，这件事情让我快乐是因为他跟画完一张画摆在一个展览场，完全不一样的解读方式，创作上思考完全不同。如果一张画是扁平的，叫2D 好了，那我就摆垃圾就是3D 的事情，并不是因为垃圾是立体的，而是因为它直接挑战到的是你在什么时候展，你在哪里展，你的观众是谁，它就完全是在你作品的讨论的思考里面，而不是说我在画一件作品，他就拿去展。我觉得那个思考会更多元，那个是直接关系上的问题。我就从这里面才得到了那个乐趣。我举个例子，我在读一个艺术家的书的时候，他说他去看莫内的作品，是画。他说他很喜欢莫内，他就去朝圣了，他就去看原作。就他出国来到莫内的原作的现场的时候，他觉得他非常非常感动。但令他感动的不是画。是当他站在画的前面的时候，他才意识到，他正站在艺术家在画这幅画的位置，他的眼睛正看到是艺术家的那时候看到的事情，他感动的是这件事，那是3D 的。我讲的不是扁平立体的问题，而是那个关系性是打开来，而不是说在画面上我是就高诶，我这是就素颜，而是你知道在什么脉络啊，那个画是什么脉络，你是跟作者是什么关系，
他觉得那是一段超越时空的关系。那我想，这个就是为什么会讲到这里来，对我自己的作品。对，真的对。我想我的作品就先讲到这部分，我自己的。比如说谈到像录像这边开始进行录像，是从文化中心那一次开始。这样，因为其实我本来想说，因为我在学习怎样，也是去年才开始给自己的功课，就我开始在学习怎样用自己的方法不断去聊别人，就是我一直在训练自己一个功课，就是我要如何去谈论别人。那我觉得这对我一个功课是比较像，当我在谈论自己的时候，有一天如果我可以谈论自己的时候，我希望你那个谈论的自己，它是在一个像充满着坐标的一个环境，就是当我谈别人谈的足够，有一个认识的时候，我的自己就会有一个位置，就相对这些人，而不是我就好像就存在于那里，所以我刚才可以讲就是我发生过什么事情，怎样就讲出来，但那个自己里面就只有自己，用那种股票的说法，就是买空卖空。我是希望在谈论自己的时候，就充满着跟别人的关系，你的自己是充满着别人，那这件事情对我来讲很过瘾。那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件，如果分享作品的话，有一件作品我觉得蛮值得跟大家分享的。没关系，我这边有库存的网页。好，这个作品叫身体跟灵魂哦。那这个标题叫 La Margeta， 这是那个西班牙文。那这是我2012年在纽约驻村的时候做的一件作品。那其实去纽约的一个过程让我觉得非常有趣，就是我在纽约待了4个月，短4个月但我朋友回来都很惊讶，就是我没有去过Coney Island，